哎呀，你看我说的吧，前两天您这腰刚好，哎呀，别弄这些了。能拿得动吗？哎呀，你过去坐会儿吧。你这腰没好，真有意思，逞能。你这小剂子啊，是本身剂子就小，你还想减肥，这可好了。这刮大风了都不敢出门了吧？啊，打个喷嚏都得找个歪脖树抱着。咱家呀是没长线，要有长线呢，我都把你当风筝给放了。哎呀，爹，这么说呢？再说了，我姐也出差了，那你说这些资料可咋办呢？你姐不是在农机站处过对象吗？哎，对呀。哎呀，那您不是不同意吗？那同不同意的不得看啥天儿啊？啊，你给他打电话，就说我同意了。你咋又同意了呢？你这话咋这么多呢？啊，你也太善变了。这电话我倒是有，可咱俩也没见过人家呀。没见过咋的了？哎，等他来了，哎，给饲料啊，给我搬库房里去，不就认识了吗？爹，你说吧，人家平时想来看您，您不见，这家里有活给人想起来了，这叫啥事儿啊？你话这么多呢？打电话。我，啊，好好好好，我打电话。喂，刘县长，哎，什么？你要到乡里来呀？哎呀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刚到姑家的村儿。哎呀，你也别忙着夸我，我刚调来当乡长啊，不挨村的走一走，摸摸实际情况，还哪有什么发言权呢？好的，县长，明天呢，我到县上啊向您汇报。这农机站啥情况啊？干嘟嘟没人接呢。哎呀，爹，我忘了，今天是周末，礼拜六啊。是吗？可不。大爷，咱家是姓赵吧？姓赵啊，咋的？你是算命的？大爷，你真会开玩笑。我呀是……你是从乡里来的？你是算卦的？爹，他就是那谁？谁呀？你刚才电话里找谁来着？是他吗？嗯呐。我看看，哎，丫头。别说，这小伙还行，嗯，长得就是比我年轻时候啊磕碜点儿。咋还空着俩手就来了呢？大爷，我呀，别叫我大爷啊，跟我扯这个没用。你呀，干完活了，你就叫我爹都行。我管您叫爹。咋的？你还不乐意呀？没问题，大爷跟我爸爸的年纪啊差不多。哎呀，我说你们这帮年轻人话咋都那么多呢啊？干活不干？啊，好好好，大爷，你说吧，干什么活？看那化肥没？嗯，那饲料啊，给我送仓库里去。哎，好嘞。嗯，爹，你说咱这是不是有点太直奔主题了？啥叫直奔主题呀？你爹我就这样啊，我就喜欢呢小胡同里赶猪，直来直去。嗯，等他搬咱家来了，哎，可不能像那老母猪似的啊，一肚子花花肠子。大爷，这十里八村啊就听说你养猪是一绝，我咋一头也没看着呢？啊，这时候啊都在山顶上打野食呢，这圈养的猪啊肉能好吃吗？可不咋的，咱家那50头猪啊天天在山上散步，而且啊，你这丫头，你啥话都跟外人说呢啊？爹，那他是外人吗？你不说他搬完饲料咱就是一家人吗？他一家人，他一家人，他也是你姐那屋的啊！你少惦记。我也没说啥呀。大爷，听说这饲料也是您老亲手用偏方配制的？那可不咋的。要说咱家的饲料，自己选料，自己搅拌，自己吃。你这丫头，我看你咋一见帅哥你嘴就不停呢？啊！我再告诉你一遍啊，他是你姐那屋的啊，少惦记。哎呦，大爷，这劳动强度不低呀、啊，您老这身子骨能受得了吗？那受不了不有你呢吗？哎，那小伙干活还行。你要觉着我行啊，嗯，那我以后就常来。哎，一个月来一次。你一年来一回得了呗啊。嗯，再干点活就嫌累了是不啊？说实话呀，您这活啊不轻巧，那就别干。不是，这怎么了？怎么拉？怎么拉？你问茅厕去。我爹就这脾气，属顺毛驴的。你别扇去、啊。我就看不上你们这帮年纪轻轻啊，干点活就嫌累的人。你要是怕累呀、啊，你长点能耐，
你要是怕累呀、啊，你当乡长去。怎么，我不像乡长？哼，你要像乡长啊，我就像奥巴马。看你这德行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呀，看你长那样啊，窝窝的脑袋，西葫芦的脸，麦穗的眉毛，绿豆眼儿啊，狗尿苔的耳朵啊，向日葵的脖子。哎呀，这麻杆的胳膊，书呆的腿儿。哎呦我的天！大爷，您唱过二人转吧？这词儿还挺合着押韵呢。那个，咱家姓赵吧？对呀、啊，您是、啊？我是湘东基站的，我叫刘二狗。爹，你看呐。谁呀、啊？这是？大爷你好，我是湘东基站的，我叫刘二狗，是你大女儿的男朋友。这咋又来一个呀？谁闹了？这我姐是啥打法？一处还处俩，一个精不精，一个傻不傻？俩还有谁呀？那都帮我爹干半天活了。啊、不对呀、啊，你姐她今儿上午给我打电话了，说看天气预报今儿上午有雨，让我上咱家来帮着搬搬饲料，好好表现呢。哎，那那位是？你谁呀？哎不，哎哎哎，乡长。谁？他就是咱们乡新上任的龙乡长。哎呀，这，于丫头啊，看着没？我就说嘛，自打他一进咱家屋门，我就觉得他不是一般人。你啥时候说了？我咋没说呢？我还说呀，他长大了以后肯定有出息。他小时候你也见过？万一见过呢？那你还让人背资料？那我不是跟他闹着玩呢吗？乡长啊，刚才帮我背资料，对，现在我背你。别急，大爷，这把呀我还没背完呢。嗯，你来的正好，趁雨还没下呀，咱们赶紧把这资料啊搬到库里去。好，来，这等会儿。你干啥呢？有你啥事啊？干活。乡长啊，哎，你看这院里土太大，丫头，哎，去给乡长整鞋套。哎，好。哎，慢着，大爷，嗯、哎，你看我这鞋，用带鞋套吗？呀，这乡长不都穿皮鞋吗？怎么，我不像乡长？不是，像您像乡长，您是真像乡长啊！我是真不像奥巴马。那你还怕乡长呢？你这死丫头啊！你非得给你爹往鼻眼里赶是不？大爷、啊、什么时候骂我了？那不说你窝窝的脑袋，西葫芦脸，麦穗的眉毛，绿豆眼，麻杆的胳膊，熟的腿，向日葵的脖子。这些都是在夸我呀！你看，窝窝西葫芦，麦穗绿豆，麻杆熟的向日葵，这些都是咱乡的宝贝啊！对了。你看咋样，姑娘？我就说嘛，咱乡长长一身都是宝贝。你啥时候说过这些东西都是宝贝了？我要没说，那这些东西能添加咱的饲料里吗？啊？爹，哎呀！大爷，我今天找您呢，就是想跟您谈谈这个事儿。我在县里工作的时候啊，就听说啊，您的猪养得好，在市场上供不应求。我做的还不够，是不够。有几次我到市场上去买都没买到，为啥呀？嗨，因为不够卖呗。咱家最多养50头猪，那给我爹累够呛呢。你看，这我就得批评您了啊！您呐就是太保守，怕您的技术啊被别人学了去，对不对？我给您提一个建议，您成立一家绿色养殖公司，把猪场做大，这样您的猪既满足了市场需求，也解决了您家人手不够的问题，再引进一些高科技机械设备，再也不用手提肩背了。到那时您就是技术指导兼董事长。这不是，这开公司能那么容易吗？有困难您找我呀。大爷，您就听乡长的吧，这活太累了。我就看不上你们这些年纪轻轻干点活就嫌累的人。嗯，有能耐呀，不想嫌累是吧？好，长点能耐，你要是不想挨累呀，你当乡长去。大爷，那我怎么才能像乡长呢？你可拉倒吧，你像新人长。大爷，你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，乡长啊，只要你一句话，咱呢说干就干。
好嘞，那咱爷俩可就说好了。饲料背完了，哎，我再到前面那几家呀空巢老人家看看去。哎，乡长，哎，在家吃完饭再走呗，这眼瞅就一下雨了。不了不了，哎，姑娘，哎，去给乡长打伞。哎，慢着，我在前面走啊，让您的女儿在后边给我打伞，那我才叫不是东西呢。我用雨衣，再见。哎，乡长慢走啊。乡长，您慢走啊。乡长，丫头，乡长，我二闺女还没对象呢。哎呀，爹，骂你呀。哎呀，大爷，你看我跟你大闺女的事儿。等再下雨再说吧。下雨了，又下雨了，大爷，不是爹呀，又下雨了。